大家好，我是 Wayne。 最近韩国发生了一起非常狗血的事件，被称为击剑女王的奥运奖牌得主南贤喜疑似遭遇了骗婚事件，但最荒谬的是他所谓的未婚夫甚至根本不是男的。南贤喜出生于1981年，他从小就喜欢运动，初中就在体育老师的劝说下开始了击剑，不到两年就横扫了全国大赛，高一时就打败了高三的选手。当时在韩国国内已经没有人是这位天才击剑少女的对手了。南贤喜通过不断的努力打破了矮个子在国际大赛上不利的偏见，一成年呢就代表国家出征国际比赛，前后在亚运会奥运会上斩获了18枚奖牌，作为亚洲人最先登上了国际击剑联盟排名第一，成为了当之无愧的击剑女王。2011年，南贤喜和自行车国家代表队出身的孔孝熙选手结婚，并且生下了一个女儿。作为为数不多生育之后也继续当选选手的女运动员，她依然展现出了极高的水准，在接近40岁的年龄才退役。退役之后，她在韩国击剑界也有着不小的影响力，前后担任过击剑解说委员、击剑教练。2011年还被大韩体育会任命为了常驻理事，还运营了挂有自己名字的击剑学院。2023年8月份，南贤喜在 IG 上宣布自己已经和生活了12年的丈夫协议离婚，将独自抚养11岁的女儿，并称自己有了新的恋人，那个人是一个给予自己和女儿真挚而又盲目的爱的人。不到两个月后，她通过杂志采访宣布要和那位恋人比自己小15岁的企业家全清祖结婚。再婚相差15岁的姐弟恋，企业家这几个字眼加在一起，一时掀起了不小的话题。根据采访中透露的内容，南贤喜的再婚对象全清祖是财阀三代子弟，从小在美国长大，在纽约专攻马术专业，获奖无数，后来因为受伤严重而退役了。退役之后在著名的全球 IT 企业当过高管，目前往返于国内外，运营着少儿一体能心理辅导的教育机构。而两个人一开始就是通过南贤喜的击剑学院认识的，全清祖亲自找来说自己因为生意上的社交需要学习击剑。那见了几次面之后，全清祖称自己对击剑事业很感兴趣，想要和南贤喜一起合作运营。之后两个人呢就越走越近了，而当时南贤喜恰好在办理离婚手续，全清祖在得知了此事之后告白说自己其实对他一见钟情，但是因为他是有夫之妇，只能够暗自埋在心里做朋友。那现在知道他离婚了，想要和他发展真挚的关系。虽然一开始南贤喜对于15岁的年龄差以及对方是一个财阀三代，自己和他经济上有着不小差距这些抱有顾虑，但他称全清祖非常有礼貌，也非常有智慧，对自己和女儿呢都非常的好，两个人几乎没有吵过架。唯一一次呢，还是因为全清祖平时出行啊都要带着保镖，让自己感到很不自在。而全清祖呢也立刻减少了保镖的数量，让他们换成了便装跟随，对南贤喜是百依百顺。不仅如此，在南贤喜的 IG 上也可以看到全清祖的霸道总裁式的宠爱，名牌包包豪车礼物不在话下，一晚住宿高达1200万韩元的超豪华酒店随便住，甚至还让他和女儿搬进了自己独居的韩国最顶级的酒店式公寓。采访处处透露着两个人的甜蜜，但是网友们呢却越读越觉得不对劲啊，这个全清祖有一点可疑啊。且不说在韩国拥有此等财力的大财阀三代子弟怎么会默默无名，如果是获奖无数的马术选手，肯定呢也会有相关的报道，但是在哪里都找不到关于全清祖这个名字的资料。韩国的马术选手也出来作证，圈子里没有人认识这个名字。有网友更是直接发帖爆料，称自己认识全清祖，他根本就不是什么财阀三世，也不是在美国纽约长大的，而是在仁川市江华郡土生土长的本地人，家里面呢是开 KTV 的，而他本人毕业于当地的赛马畜产职高。最让人震惊的是，有爆料称全清祖根本就不是男人，从法律层面和生物层面上来说都是一个不折不扣的女人。的确，全清祖从体格到长相都非常的单薄秀气，身高比154厘米的南贤喜没有高出多少，手腕也是十分的纤细，喉结呢也不明显，
第一眼其实更接近女人的形象。很快就有疑似全亲组同窗的人扒出来了一张女生的照片，在照片上可以清晰的看到女生校服缝着全亲组这三个字，甚至还有人扒出来了该女生高中出演新闻节目的视频，画面上的女生和现在的全亲组长相非常相似。另外还有一个网友晒出了短信内容，称自己曾经被全亲组雇佣去假扮一名记者，收到的剧本呢是在全亲组和南先喜约会的时候冲上去问出你和韩国天堂集团的会长是什么关系，听说你是韩国私人财产最多的人，你是不是纽约某某知名企业的幕后 CEO, 你旁边的人是不是南贤喜等等问题。一时从四面八方涌出来了各种的爆料和证言，都在质疑全亲组身份的真实性，大家都担心南贤喜是不是被骗婚了，但是他呢却在24号凌晨3点发帖力挺了未婚夫，表示会对传播虚假消息的帖子进行法律应对。全亲组呢也在自己的社交软件上发出了类似的帖子。同天接受新闻采访时还表示，在接受杂志采访的时候我就预想到了会有这种反应的，我应该会成为大众的攻击目标，但我不是公众人物，污蔑我是会涉及损害名誉罪的，我们会冷静地采取法律措施，坚决应对到底。一口咬定啊，那些都是子虚乌有的。而当问到他身份的问题时，他依然没有松口，不公开是有事业上的原因，而且涉及在内的人很多，所以我确实得很谨慎。但发表立场还没有多久，地社就开始重磅出击了，公开了全亲组的真实身份。他不仅真的是一名女性，还是一个被判过刑的诈骗犯。据报道，全亲组一共在7名受害者身上诈骗到了3亿韩元的巨额资金。在此过程中，全亲组随时转换自己的职业和性别，十分的轻车熟路。2019年4月份，全亲组先是冒充男人，称自己妻子的亲哥哥从事与水相关的投资事业，如果投资300万韩元，6个月之后就能够获得约50亿韩元的收益。如果事业不成功，自己将会偿还本金利息在内的500万韩元。然后呢，他就摇身一变，又以女性的身份在约会应用程序当中寻找猎物，并且以嫁妆和婚房为借口让对方进行贷款。到了6月份，他又对外宣称自己是韩国天堂集团的私生子，即将要继承集团的赌场部分事业，需要一名随行秘书。但入职呢，需要一个条件，那就是信用度数一定要高。以帮忙提高信用等级的理由，他从来应聘的 A 某处足足是敲诈了7000多万韩元。除此之外，他还故意的接触知名理财主播，以两个人的聊天记录骗取了该主播培训班学员的信任，好几个人都以投资或者是借钱等理由给他转了巨额款项。据推测，仅培训班学员等受害者就至少有数十人了。2020年12月份，全亲组因为涉嫌诈骗被起诉，二审当中被判处有期徒刑2年3个月。判决书上清清楚楚地写着全亲组的身份证号码，最后一个数字是代表女性的2。这一下真相大白了，全亲组就是一个伪造了身份和性别不折不扣的大骗子。众人不禁疑惑，在信息如此发达的年代，全亲组究竟是如何摇身一变成为了财阀三世，轻松骗到了那么多人的信任，又让南贤喜心甘情愿和他结婚的呢？实际上，全亲组在众人面前一直展示着配得上财阀三代名声的财力。首先，他称自己是韩国巨富天堂集团会长的私生子。由于天堂集团呢是以赌场为中心运营度假村旅游事业的企业，外界很少知晓会长一家的信息。会长的确姓全，再加上韩国常有财阀将私生子藏在了国外的类似传闻，这就使得全亲组给自己的设定就变得很合理。其次，全亲组居住在首尔最高级的酒店式公寓 Signal, 仅月租呢就达到了2600万韩元，还经常带着亲朋好友入住天堂集团旗下一晚上就要1000万韩元的豪华酒店。每次出行，全亲组呢都是豪车伴行，还要携带10余名保镖。据悉，每名保镖的月薪就要1500万韩元。同时，他对身边的人也是出手非常大方，
不仅给南贤熙本人动不动就要送上豪车名牌包包，连对他的家人也是非常的殷勤，甚至给南贤熙才初中的侄子送去了卡地亚。有受害者透露，全清组曾经用自己手机上的银行账户给他们看了账户明细，上面的确有着数不清的零，合起来足足是达到了51兆。结账的时候掏出的卡呢，也是号称卡中之王、顶级富翁象征的美国运通百夫长黑金卡。当然，这一切都是假的。手机银行账户是伪造的，卡也是仿制的，而他用来冒充财阀三世身份的资金来源，全都是靠骗取受害者们的投资金和信用卡来拆东墙补西墙，用钱位吸引到了更多的钱。而被害人们呢，都共同提到全清组的口才啊非常的好，听着他说话就会不知不觉地陷入进去，对他产生极大的信任。有模有样的财力，迷惑人心的口才，被害人们的确很难不被全清组所迷惑到。但是大众们呢，还剩下了一个深深的疑惑啊，那就是全清组究竟是如何掩盖了自己的女性性别的呢？如果他没有做性别转换手术，在和南贤喜作为恋人相处的数月里，南贤喜就真的一点也不知情，也没有发现一点端倪吗？事情发酵了两天后，一直深信恋人的南贤喜似乎真的是醒悟了。他从全清组的豪宅里面搬回了自己的家里，并且以跟踪罪的名义和警方报警，限制了全清组和自己的接触，并且坦白自己的确是从头到尾都被全清组给骗了，到现在才知道这一切都是假的。但是有人就提出质疑了，称南贤喜的击剑学院不久前还爆发了教练对多名学员实施性暴力的事件，这起事件还是全清组来出面处理的，运营击剑学院的大大小小费用也都是由全清组来支付的。当然，全清组也靠着南贤喜的名义向学院里的不少学员父母募集了投资金。作为一起运营击剑学院的合伙人，南贤喜真的能够摆脱一切关系成为完美的被害人吗？还是说他其实根本就是共犯呢？面对外界源源不断的争议，南贤喜终于开口了，而他的发言又将这整起事件推上了一个新的热潮。因为南贤喜称，从一开始他就知道全清组是女性。根据南贤喜的说法，刚来到击剑学院学习的时候，全清组呢就和他介绍说自己是28岁的女性。全清组来击剑学院非常的勤快，不仅对南贤喜、对学院的工作人员、南贤喜的周围朋友呢也都特别的好，好到让他心生了歉意。他问全清组要如何的报答这一份好意，全清组呢却说希望他能够成为自己家人般的朋友，因为自己患了绝症，已经没剩多少时间了。南贤喜回想起全清组平时经常有呼吸困难的症状，甚至有一次呢还在厕所里目睹了他吐血的场景，便对他有了更加深的同情。就这样，两个人以好友关系相处了一段时间。突然有一天，全清组对南贤喜告白了，并且试图进行进一步的身体接触，还告诉他说自己已经做了变性手术了。南贤喜称自己当下呢也是非常吃惊，但是出于对对方的尊重也没有多问。从那之后，两个人的关系就有了飞速的发展，开始同居了，两个人的关系也得到了双方家庭的认可。南贤喜还收到了自称未来公公天堂集团会长的联系。在聊天软件上我们可以看到，天堂集团会长一口一个儿媳妇的称呼他，还说通过全清组给他打了零花钱，有什么想要的结婚礼物就尽管说。字里行间，这位天堂集团会长还透露出了对全清组的信赖。他从小啊就是有一个有点天才倾向的家伙，我在工作上很放心他。全清组称父亲答应了会把天堂集团的一部分产业继承给自己，所以自己呢也想要和南贤喜有一个孩子，也能够把产业一代一代的继承下去。实际上进行了几次关系之后，南贤喜用全清组给他的验孕棒还真的测出了怀孕，甚至测了好几次都是一样的结果。但是哪怕做了变性手术也是不会长出生殖器官的，更不可能会有生殖的功能，这是众所周知的常识。那结过婚甚至生过孩子的南贤喜又怎么会不知道呢？但南贤喜称发生关系的几次过程当中，虽然他不好意思特意去看那个部位，但那里分明不是装卸式的工具呀。
而全勤组给他的说法是自己接受了睾丸移植，捐赠者呢是在天堂集团其他的私生子。虽然很难相信，但南贤熙想，也许大企业才能进行的一些高尖端手术是普通老百姓所不知道的，毕竟自己也是真实的感受到了。碍于名人的身份，南贤熙不好意思去妇产科和购买验孕棒，但是到了月经期，他却发现自己的下体还是出血了，但有过类似经验的表妹又说这是正常的，于是他又一次的接受了这个说法。但是到了事情爆发的当天，他才发现自己有可能真的被骗了。24号晚上，他逼问全勤组到底是不是天堂集团的后代，到底是不是在美国出生的。全勤组让他和自己的母亲通了话，他哭着问母亲，妈妈，你说我到底是在哪里出生的，近乎歇斯底里。而话筒对面全勤组的母亲叹着气，悲伤地回答道，纽约，纽约。这让南贤喜陷入了极度的混乱之中。第二天，前一天晚上还控诉他不相信自己的全勤组一改态度，说万一出了什么事儿，自己会负下所有的责任，让他先搬离公寓。但就在收拾行李的过程当中，南贤喜意外发现了全勤组的其他手机，而在这台手机里，他发现了天堂集团会长的账号，这才明白了自己真的是被骗了。全勤组根本不是什么财阀三世，这一切都是他营造出来的假象。25号，南贤喜回到了和母亲一起居住的家里，家人们呢还给他买了验孕棒。这次他没有测出来怀孕反应，他回想起每一次全勤组给他拿来验孕棒的时候，都是已经拆开了包装的产品，很有可能全勤组早就动过了手脚了。全勤组发现事情败露之后，深夜上门大喊大叫，让他出来和自己谈一谈。那警方呢就以跟踪罪的罪名临时逮捕了全勤组，并且以诈骗罪等罪名传唤他进行进一步的调查。这起事件发生以来，由于内容太过于狗血荒谬脱离常识，一下子就在韩国社会引发了巨大的关注度，大大小小的新闻每天占据着新闻榜首，也由此产生了更多的梗。其中最为知名的一个梗呢，就是 I am 信赖。OK， 那么 next time 我再去玩吧。我和 wife 问了可不可以去玩，他说了 OK， 所以我才问你的。 But 你和 your friend 在一起的话，那 I am 信赖的。这是源于全勤组和居住在高级小区里的一位邻居的聊天记录。自称是侨胞的全勤组对话全程都是用韩英混合，但令人无语的是，他使用的英文单词呢都是小学水平，非常的拙劣。全勤组式的 I am 造句法也一下子成为了爆火全国的梗，不止新闻社油管博主紧跟潮流，连 BTS 的成员 RM 也在自己的社交软件上配文说 I am 韩国。30号，话题的主人公全勤组终于是公开亮相了，他站到了镜头面前，但是他却否认了南贤喜的说法，还说南贤喜早就知道了自己是女性，也早就知道了自己的真实身份并不是财阀三世，甚至还劝说他接受缩胸手术才不会被别人发现是女人，而自己所有拿到的投资金全都花在了南贤喜身上，所以自己的账户呢也根本没有剩下什么钱。说着说着，他还在镜头面前情不自禁地落泪了。而南贤喜在这边强烈地表示自己根本就没有想要拿全勤组一分钱，甚至拒绝了他要将高级公寓转到自己名下的提案，而自己在社交平台上晒礼物也纯属是出于全勤组的不停要求。但南贤喜的这种说法并没有得到大多数人的拥护，有人扒出来全勤组全款为他拿下的价值4亿韩元的奔驰写的就是南贤喜的名义，还有油管博主直接发帖预告称南贤喜靠着全勤组答应给基建界投资30亿，早就从基建协会会长处得到了当选下一届会长的约定，而他名义下的1亿多债务也都是由全勤组给他代替还清的。另外，如果他真的那么的单纯，还会特意把那些学员们非富即贵的父母们都介绍给全勤组吗？虽然不知道究竟谁说的才是真的，但是直到警方给出了最终调查结果为止，双方不可避免的会展开舆论的攻防战。那就在录制影片的今天，依然有许多令人感到荒谬的相关新闻在爆出，比如全勤组向身边的熟人请求帮助，计划要偷渡到海外以逃刑罚。再比如在这场骗局当中，全勤组的保镖和南贤喜的表侄女还真的恋爱了等等。
10月31号，警方正式下发了拘捕令，在全清组的家中逮捕了他，并且称会考虑南贤喜和其他保镖们的共犯可能性，进行追加传唤调查。事件不停反转，根本分不清这究竟是南贤喜被女扮男装的未婚夫欺骗了，还是南贤喜扮猪吃老虎，反过来利用全清组来满足自己的欲望，还是说其实两个人根本就是一伙的，一开始就设计出了这么一局。但不管怎么想，在这场荒谬的事件当中，受伤最大的还是那些失去了金钱的被害人们。好了，今天节目到这边呢就结束了，我们也会持续的关注这起事件，给大家带来事件最新的进展。欢迎评论区说下你的看法，我们下期再见。